行政院中部办公室今年举办旅游亮点社区网络票选活动，分园乡德兴社区经过网友票选勇夺第一名。为了让民众亲身体验第一名社区的魅力，中部办公室26日举办探索农村再造营队，带领民众实地走访社区，亲手制作传统农村美食，是开放让平常住在都会区的民众有机会来到我们基层的农村社区，体验跟平常都会社区不一样的生活，来欣赏我们的农村景色，欣赏这些具有观光潜力的有特色的景点，同时品尝我们的农村特产，希望透过他们的口语传播，未来有更多的人来到我们的农村，活络我们在地的农村经济。今天的活动是整个政府农村再生计划的一部分，农村再生计划最主要的目的是希望透过由下往上的一个过程，让在地的居民来决定未来社区的发展方向，发展他们觉得有潜力的农特产、农村的特色产业。然后大家都知道，台湾是一个国民旅游的大国，台湾是一个高储蓄率的一个社会，大家都愿意多花一点钱，享受跟平常生活不一样的体验。只要你的东西精致，只要你的东西有特点，大家都愿意一日游也好，两日游也好，利用假日或者是休假的时候，到处看看台湾的美。做这个什么东西？笑脸。为什么做成这样子？因为我喜欢笑脸的图案。啊，就同事介绍啊，就看了觉得不错，就来参加了。体验之后的感想？我觉得不错啊，希望多多办这种活动。今天有体验到什么样的？今天呢，我就认识说，荔枝和那个龙眼怎么分辨啊，还有这个红土鸡蛋怎么做出来啊？哎呀，对啊。德兴社区邀请参与的民众亲自体验荔枝汤圆及 DIY 红土咸鸡蛋、蚵仔粿。参访社区园艺达人及百年老榕树，活动精彩有趣，令人流连，可以获得旅游亮点社区网络票选第一名，真的是实至名归。公益频道张华允分园采访报道。